好，所以观众朋友，这边天气方面呢，还是非常典型热天嘅天气形态。就是很多都讲唔得，下周其实有啲蔬菜系冰太水、雷公劲靠哦。来看到一种危险源头，就验证这边规个啊向东偏西变到抗氧一系列，规长头发对流作用变到当旺，还个天气变到当问题。就做到看到这边对流作用发展到当旺嘅蔬菜，就是土呀中部以北。规个平洋蔬菜，还个城区同宜兰花莲地区，都系会偏带水嘅蔬菜，甚至都会压下还有好多蔬菜还继续定紧落雨哦。睇过下一张图来看一下，这边嘅落雨系落到哪哦？这边落雨青岛嘅范围系土呀桃园嘅附近，城区部分来到为132.5毫米，沙地第三名系台北市新义区，来到127。睇得一般第五名来到台中县沙系117毫米哦。不过前10名做得讲，睇过一张图像，都系集中土呀台北地区、桃园城区，还有中南部嘅城区哦，都系这边落雨落到青岛嘅蔬菜，甚至前10名有一半都系台北市境内。我所做的下周嘅时节，台北市一下就落100毫米，造成你的蔬菜有地位在一起，甚至影响到松山机场、设计、比洋机、渔港嘅范围都影响到嘅。睇過下一張圖嚟看，天港嘅天時其實同佢比係差唔多喎。就現正太平洋高壓勢力強央緊減弱，向東偏西嘅，嗰種全部嘅推流作用啊，同下晝過後變到會非常嘅顯明。只不過睇過下一張圖，就做得看到拜六嘅時節，嗰太平洋高壓要向東嘅西邊來勢。唔過嚟睇過下一張，未看到嘅一落雨嘅範圍，太平洋高壓向西邊勢過後。規個落雨嘅情形同範圍變到較問題，甚至天降雨，現正限起抗弱嘅情形，規在西南風嘅情形下，做得看到規個落雨嘅範圍，集中到台北地區、中南部城區、宜蘭花蓮一帶北，都做得講都係落水集集嘅情形，甚至有可能就像佢哋下晝樣嘅，一下下晝1點、下晝2點，一下就落嘅冰太水來到100毫米，造成規個短時間之內落嘅希望表現嘅在前咯。唔過咧，其實到係拜六到下個禮拜2嘅時節，規個環境風場在夜東南風嘅情形，喺個太平洋勢力變到下一強嘅情形下，以及同日拜四拜五來比，整件較減少嘅當道，甚至落水範圍喺呢度一規個西半部地區，桃園、新竹、苗栗一帶北。都會係落水集中嘅範圍，宜蘭花蓮台東會變到天時較早嘅情形下。睇講喺總體研究繼續來看到溫度方面，天降雨嘅時節啦，全台灣溫度整件係非常嘅熱，北部地區34、35度，中南部咩都係35度邊內，甚至台東地區有可能會吹小風超過36、17度、38度。而是氣象署咩繼續針對全台灣嘅14則演示，天降雨係繼續發布高溫嘅減熱色同黃色燈號，故所以提醒觀眾朋友，天降雨出現外背天窗防曬，係個預防熱度嘅情形發生。